少爷这几天跟我闹脾气呢。他应该是想小宠物呢，把小宠物叫来吃个饭。少爷开心的腿都蹬直了。为什么他俩是一样的品种？这怎么愣头愣脑的呢？带少爷出来放松一下，行了吗？啊，可以了啊。小乌龟能有什么烦心事儿呢？除非碰上肇事逃逸的，就像这样。都是摄像头，你能跑哪儿去？别飘了，赶紧追呀！为什么他们都这么爱爬高呢？看见没，又过去爬去了。爬高这事儿还是他们二舅厉害。你们看他小时候多吓人呢，他现在肥的已经不能仰泳了，但是打个样爬个石头什么的问题不大。去吧。那是鱼粮，是给你大外甥宠物鱼吃的。你怎么那么没出息呢？不敢抓鱼，吃人家鱼粮。你爬好了，我给你吃好吃的。哎，你这只龟怎么这么没素质？你们想象不到一只贪图鱼有多少才艺。咱们先展示第一个。再来看看二技能，吓人吧？泡泡龙柱子现在一个人太孤独，得给他找个女朋友。右边这个就很好看。好运。这新伙伴个儿贼大，贼好吃啊，不是贼好看。回来吧。哎呀，口误啊。刚才场面有些混乱，现在一切都在控制中。鱼多了就避免不了有一场恶战。柱子，有个新来的占你地盘，揍他去。这新来的不知道这块石头是柱子的逆鳞，不能碰啊。开始了啊。么么哒，哇，么么。这什么意思？你把手收回去，打他，揍他。你还跟他么么哒上了，这也要有一场恶战呢、啊。这身材太悬殊了，这小个儿的完了。讨厌。哎呀，刚才模仿钻头那个是你吗？哦，是你哈，你以后就叫钻头了。咱以后控制点自己，想说话就叫我，我给你喂吃的，你闭上嘴。看看钻头给人吓的，这都搂一块儿了。又有人来挑战柱子了，看给柱子气的。哎呦，哎呦，嘿，你这是什么套路呢？哦，一巴掌没扇动是吧？嗯。